国际妇轮三四七空第五、第六分区2019/20设备联谊会，在今天10月7日在台南市学甲区青青农场举办。妇轮推动石农教育向下扎根，齐心做公益的活动，由学甲国小、东阳国小、顶洲国小、同兴国小和开元国小250位小朋友青青农场采玉米活动。小朋友非常兴奋，将采收的玉米捐助予家扶中心和博利恒基金会。青青农场负责人表示，其实我们去年其实就已经在做公益了啊，今年又扩大，觉得说可以增加小朋友的石农教育，啊，其实要办这个活动，我说真的不容易，因为第一个有捐款的人，他们捐钱，哼啊，你看啊，人家明明那些钱，他也许可以去吃大餐啊，去过好的日子，可是他却拿一点点玉米，其他的都给小朋友来采，然后。又要第二个圆满，就是负责种的人。说实在，那个五六分的玉米，我们人手真的不够，都需要邻居、需要其他的人来互相帮忙支持起来。然后第三个就是一起来做石农教育的小朋友，他们一起来做石农教育，一起做公益。我们的目的就是要让小朋友有石农教育以外，大家还一起学做公益那种快乐，让小朋友从小就慢慢的培养起来。这是我们最大的目的。台南市家长会联合会副理事长林纯佑表示：“这次感谢哈那个新兴农场，还有那个福伦社，还有就是家长会联合会这一次的那个一个主办跟那个协办，那让小朋友能够在这采玉米的过程中，能够去学到说怎么叫做照付出，然后也刚好也给他们有一个乐趣，这样子。”东阳国小校长蔡淑芬表示：“那今天呢，我们非常高兴哈，我们学甲地区哈有三所的学校来到了我们的新兴农场，要来体验这个采玉米的乐趣。那我们要感谢有很多单位的赞助哈，不管是我们的国际扶轮社或者是家长会联合会，那么这么多的人，我们一起促进了孩子来这一趟的在地这个石农的这样子的教育。我想哈。”小孩子呢，平常都在餐桌上看到的是食物。今天呢，有这样的机会哈，实际来到这个农田，看到农作的生产过程。其实对孩子来讲哈，在地的食材教育的这个部分哈，可以让孩子增进对孩子对在地农业的认识哈，还有对食安的这样子的一个重视。那另外呢，今天的活动有一个更大的意义，那小孩子采到的东西，我们有一半以上的东西呢，会捐助给。我们附近的在地的社福的单位哈，那我们携手也透过这样子的石农教育，带着孩子一起来做公益。那我们从小让孩子有这样子的善心，那我想这次的活动哈，我们不只是快乐的，而且是一个对社会播下了非常善良的一个种子哈。所以非常感谢我们在地很多人的促成哈，谢谢大家。青青农场负责人赖建良表示，石农教育是一种体验教育的过程。学习者的经由食物饮食工作者、动植物、农民、自然环境和相关行动者互动体验的过程，认识在地农业正确的饮食生活方式和其他形成的文化，以及农业和饮食方式对生态环境造成的影响，让学生学习并做公益是非常有意义的事。以上是大北门新闻网报道。